自己加工木条工钱得加。不加，没有。所以说我在讲这个道理，不加。关键是卖这个，我宁愿买，他有卖的我宁愿买，因为我一个人工买这木条要买很多，但是我要去加工，可能比如说他这个是20多块钱一捆，如果我一天的工资可以买多少捆？应该可以买个4、5捆左右。但是如果我加工，可能5捆都加工不出来，因为木头太硬了，锯不动。所以他有卖的，我们立马就去买了，就没有去说自己去加工。你跟木工是好手，人也实在，是不太注意个人形象。我这形象不帅吗？在工地上干净不了，其实我这样也还可以了，不算脏。在工地上面，咱们有多少监工？油管的安迪留着支架，叫学徒钉就好了。学徒这个屋檐扭的这个蛇样，大小尺寸都不一样，你让他们钉，那到时候那板子装都装不上去。不是说不让他们搞，让他们搞了，他们搞不好，没有办法。如果说要是像我们国内一样标准，那可以，把尺寸全部算的一样的，那可以的。搞一个模子，一次性锯，这都不一样长。你看我都跑上跑下的去重新量尺寸来锯，来拿上去用，没有办法。过节，二徒弟说要过节，等过完节来，他们瑶族过节。7月半。对，还有一个7月半，反正节多，他们这边就是节多，别的不多，就是节多8+1多。反正过节有就整8+1，只要一过节就整8+1。1000干多少？1000，我算一下，就这个顶是3.5米高，看见龙骨这边定了。我一个人一天大概能搞个15个平方左右，15个平方左右到20个平方，我一个人可以了吧？不算少了，15个平方的样子，太高了，还有点造型。然后你是去奥美直播间刷了多少？奥美没有，我就那天去了，看见了进去了一下。那还能刷多少礼物啊？刚好遇上了就刷一点支持一下呗。本来那小丫头也经常到我这边来，我开直播的时候也经常过来玩互动，这大家不都是相互的是吧？没刷多少东西。二姐说她没拉黑你。你又在瞎忽悠。你二姐跟你说啦，我咋不相信？进度太慢了，我来测下你看。进度太慢了，慢就慢呗，怎么搞？一天干这么多就搞点。对，真是这样的，没办法，价格太低了。今天中午吃炒菜，有炒菜。安全吗？什么安全？这环境就这样，没办法。设备还小，不要下手。你们下手，我不下手。你们想怎么下就怎么下，跟我没关系，别瞅我啊！我只是把它当小妹妹看，别整那么复杂。降低质量不敢降，降了到时候把自己名声。兄弟送了个跑车。哪个兄弟送的？不是叫什么？怎么说来着？一下忘记了。叫全球覆盖。监工怎么没来？监工泡6去了。二姐要亲嘴。你们这些豆皮，一天天的，咱能不能好好的，行不行？兄弟们，好好说话。我就不敢走。什么不敢走？家长？那肯定你们不敢走，没办法，我们也是被逼无奈，不走不行了。就问老挝人怕不怕昨天大阅兵？那不是正常吗？反正我跟他们说了，给他们看了。我跟他们讲，我说牛逼不？牛逼！我靠，国家亮剑了，肯定牛逼啊！你给它覆盖2个半球就好了。覆盖什么？东风快，使命必达。昨天看到我，特别是那天上、地上、水里面，全都无人化，牛逼！看得我心潮澎湃的。咱们在国外说话都要硬气一点嘛。实话讲，真的，国家强大的对我们还是有好处的。工程师总监不知道跑哪里去了，反正他是说要去什么朗南塔，他不是在群里有跟你们说吗？好像是朗南塔。下班吃饭，没到点，饭还没来，兄弟们。你大爷，你这做法得到100块钱一天。那怎么搞呢？兄弟啊，他就给这么多。哟，那木头在那头，呀行，他就给这么多，我们不得先把市场做开嘛？没办法啊，我是不是把那木头拿下去了？花钱，上面有没有？你看是不是在那里啊？多少米一方？大概对，反正本来按道理这里应该按国内这种做法，这种高度还自己搭跳，还做造型，国内起码得60-70，这里只有国内的一半，你说咋搞嘛？没办法，先把市场打开，也不是说别人不愿意给不起，是他没有见过你的做东西的风格和质量样式。他也不愿意给那么多，因为他老挝师傅做的就很简单，你看像大白一样，他都不刮，
所以咱们现在的第一步就是先做给他们看，后面的人再来看到我们做的东西的时候，再教我们做的时候，那我们就得谈了，那价格就得上去了，不上去不行了。但老子不上去，我们也没办法搞，是吧？在国内木工都改做电工了。对，国内现在木工价格也低，反正工资老低了，我是知道。那个泥水匠的工资快是木工的1倍了。昨晚放阅兵给村民看的。放了吗？那还可以啊，这个放是应该的。这个放投影仪那看着就震撼了，我没看。昨天晚上我休息的早，我还没看他的直播。先把牌子打出去。对对，就是这个意思。我们现在就是这个意思，因为你说你中国做活好多牛逼，那别人都没看到，你说这些不都白搭吗？是不是？国内木工工资400，一天还行吗？反正现在木工的工资在国内也是老低了，我是知道的，低得很。反正干不过泥水工是最高的，就是电工。对，就是这样。牌子打不出去也没事，不要把脸丢了。对，就是不能把脸丢了。刚才有个兄弟说你不能下架，到时候被人骂死，是不是？到时候不是人家老外人骂，咱国人一样骂我，说我吹牛逼吹到国外去，结果做成那个样子。咱也不是说咱有多牛逼，但是起码你做的眼睛能看得过去，就是这是最基本的东西了。你做到自己都看不过去，你说那个东西咋搞？所以没办法，该怎么搞的还是怎么搞，该规范的还是得规范。能够横平竖直的就给大家横平竖，像这个地方不能水平，没办法，我跟他讲了，就只能拉个殉职过去。跟那个房东讲了，他是特别相信我们的，你搞我相信你，我知道，我就把这个拍了视频下去给他拍照片给他看了，他自己看都懵逼了，因为误差太大了。李总、杨总是开过东南亚市场，也不能说我们开拓东南亚市场，我们只能是在这个小地方，把这风沙里这个地方的市场给他能看看能不能把它打开，这是真的。要先开始的时候，你现在很多兄弟说咱们老是自己做叫人，我也想叫，也不是说叫不到人，但是你这个价格你叫人叫过来，你自己别说你自己挣工资钱，你还得倒贴，对不对？你这么大老远把人家叫过来，你说像我一样就搞个200块钱一天，300块钱一天，你说人家干吗？对不对？所以没办法，那你开个400、500，我的天，那我做下来我得倒贴，不用画那么精准，大概不行，不画准了以后，等会那个石膏板一留缝，它走着就偏到时候就有地方它就装不上。之前就是小徐跟小胡子2个就是那样画的，后来很多板子我就没办法，还得画了一截，要不就是加个木条。我自己弄的基本上就不用加的很少，画的要准一点。想不更新视频？昨天不是咱国家办事嘛，没发，今天应该会发。等会问一下我表弟，这是我表弟在负责，问他一下，应该今天会发出来。有，但是那你创业在这边打市场，那有什么办法，对不对？但是话也说回来了，这边开支小，不像在国内，你一天要花个100、200，这边我们自己做饭是一天20、30块钱就够了，开支小。虽然说他挣的少，但是他花的也少，这是实话。如果说挣的又少，开支又大，花的又多，那就没办法搞了。到他那边等我这边搞得差不多再去。我们一直在沟通了，不要着急啊，兄弟们，你们老是催我，把我催过去了，万一我搞几天又跑过来，那我就会甚至加班加点人数。那我本来我可以摸洋工摸1个月，结果你们催了我过去，我就10天把它搞完就回来了。到时候你们看什么，我就问你们看什么。到时候你们没看的时候又说没看的不好，对不对？我把这边做的差不多的时候，过去慢慢摸洋工，我摸个2个月都可以，是不是？我一天干半天活就行。对，我现在都是吊这个顶，都尽量的给他弥补他们问题，在帮他处理这些问题。老板也知道，老客气了。我就跟他讲，我说如果你这个顶如果是在国内，你大胆的说给60、70一个平方，人家都不干。我说你没有一张板子是一样大的，都得每一个板子都得搞一个尺寸，每一格那木条要从下一个尺寸，你说那活怎么干嘛？人家之前有兄弟说叫我把框子扎好弄上，咋扎？没办法扎，它每一格都是大小头，还别说整体了，只能这样一根的往上钉，这样才好一点，才牢固一点。没钉了，干着等2姐回来，2姐不回来不完工。妈，你看有兄弟说到点子上去，你把我催过去了，结果因为我们催我，
好，那我过去了，那我肯定是抓紧时间干，甚至就要加班干。那我就几天把它干完，10天、1个星期干完我就走了。我看你们看什么去？你们就催。那我把这边搞完了，我这边没有人催我了，我这可以在大山里摸洋工，摸个2个月都没事。那你们不就天天有看的吗？老挝有淘宝吗？老挝哪来的淘宝？没有。他买东西好像是在脸书上买。对，没有淘宝，但是有代购帮忙在中国买东西给他拿过来。有。看看在酒店的前后都山沟里面。说老挝人对93的阅兵的看法。他们有啥看法？问他们就是白问，他们就说一个，他懂都不懂。你跟他说我们的装备再牛逼多牛逼没用，他没有那个概念，知道吧？我不知道你们能不能懂，他没那个概念，因为他压根就没见过，他对这一块的武器的时候东西他是根本就不懂，本身他们自身也不关心这些东西，他连自己国家的都不关心，你说他还关心你中国的？只有汉家人还好一点，还知道一点，其他人根本不知道，你跟他说的也是白说。昨天给哪个妹子买啥了？没有，你听小杨瞎忽悠。那是我跟小徐呢去喝点冰红茶，有就有，没有就没有。我又不单身，我怕什么？是不是啊？确实没有。所以说你跟他说阅兵的事情没多大意义，他们是真不清楚，他连那东西都不知道是怎么回事，没有那个概念。可能老式的东西他还知道一点，可能像枪他知道，坦克还知道一点，那个飞机他知道一点点。你像昨天阅兵全都是7、8成都是新式武器，他们根本就不知道，没有那个概念。二姐发话了，二姐夫是3天后不去奔路以后就没戏了。多少天？3天后不去就把我开除啦？88天哦。你个职业道德杠杠的。也谈不上是有多杠杠，反正原则性的。